Hello, welcome back to the Panda and History channel. It's harder and harder to get unbiased reporting these days. A lot of information is hidden from normal people if you trust the mainstream media, the social networks, and the search engines. Today's world requires people to have more critical thinking instead of staying in the comfort zone. Speaker Pelosi recently visited Taiwan and successfully induced the fourth Taiwan Strait crisis. From the Chinese-speaking world to the English-speaking world, many of you can only listen to filtered contents or looking through a colored lens. Here, let's listen unfiltered to a local politician of Taipei's Senator Hou Han-ying. He made some fierce comments and asked some critical questions. From my perspective, he is angry how the American politicians are using Taiwan and Taiwanese people as a chess piece or a deck of poker hands. It's understandable to think from an American interest perspective, but it's only short-sighted American interest and at the cost of people's lives of another democracy society and people's trust. Let's listen to his angry remarks. 那但是，即便我们今天全然都不谈两岸关系的升温跟兵凶战危，甚至呢，我们也不去谈说在今天台股的崩跌，然后或者呢是很多可能经济上会受到的冲击，我们也不去谈说裴洛西来台对台湾根本没有任何一丁点的实惠跟好处，他也不会跟台湾签 TIFA 嘛，也不会有 FTA， 也不会有 BTA， 更不会有所谓的印太经济框架，也不就什么都没有。这些呢都不谈，每一个都可以深入谈，但我们都不谈。今天我们站在一个最简单的，就是人情义理的部分。今天裴洛西来台湾，民进党可以拒绝吗？民进党不能拒绝啊！而且今天是白宫都不欢迎他来，白宫都要跟他做切割，说他硬要去的，我们拦不住。美国的军方也不欢迎他来，所以是裴洛西自己一意孤行的想要来到这里。他来到这里做什么呢？成为他政治作秀的一个舞台，为了获得他自己个人的政治声量或者是商业的利益，然后把台湾当成是民主党、共和党以及未来中美两大强权博弈的一个筹码跟棋子。在当中，请问有没有考量过台湾人的感受呢？有没有考虑过台湾人的角度呢？没有嘛。今天呢，我们说中华民国当然欢迎多交朋友，这是正确的。但正如民进党所说的，交朋友有个前提要对等啊。9·2共识是很对等的。但请问今天裴洛西要来到台湾，他说来就来，而且呢，民进党还无法抗拒，请问这有对等吗？这是孝子贤孙在孝敬爹妈吧？今天如果你的爹妈突然的要到你家，突然的要拜访你啊，儿子好久不见了，他可以突然就打开门就进来吗？好歹之前要先打个招呼，知会一下吧。但是裴洛西来到台湾，我们第一个我们不知道到底是民进党谁邀请的，过去民进党擅长的大内宣统统都不见了。还不敢承认到底是外交部、立法院还是行政院还是谁，还是国安局？他忙着写论文的那个讨论论文的国安局是谁？不知道。以前民进党不是很爱大内宣吗？为什么这个时候都不敢讲？绿营的立委都讲了，这一次呢，其实是民进党有曾经想要拒绝啊，但是拒绝不了啊。那这就说明了嘛，这一次裴洛西来到台湾，根本就不重视民进党政府的意愿，也不重视台湾人的意愿，所以他就是标准的不速之客，不请自来。那我欢迎他干嘛呢？我都还不要去谈说他来了之后会造成什么样严重的后果。但关键的问题是，今天谁邀请他的呢？民进党自己都没有讲说谁邀请他的，蔡英文邀请的吗？还是吴钊燮邀请的呢？萧美琴邀请的吗？邀请的过程、谈判的过程、接触的过程，民进党自己反对黑箱，应该全盘公开啊。那如果都不敢公开黑箱的话，谁知道你们在过程当中是否出卖了台湾人的利益呢？所以很简单，反黑箱、反出卖，在过程当中到底有哪些私相授受？谁知道会不会像过去的阿尔巴克来台一样，莫名其妙又开放瘦肉精了，莫名其妙我们要多买一些其实台湾不见得需要的军事武器了。所以这些过程的内幕，民进党当然应该要公开讲清楚。没有讲清楚，那是什么？下跪投降嘛！人家说来就来，然后你还不能够拒绝，这就是标准的亲门踏户。然后呢，民进党的作为就像是孝子贤孙一样，所以不欢迎裴洛西来到台湾，因为他是不速之客，不请自来。谴责民进党毫无作为，因为他下跪投降。
那不过因为现在整个大陆那边都已经实施了这些军演，包含可能在南海啊、渤海甚至福建这么多的军事演习那裴洛西真的来到台湾，这对台湾人民是有利的吗？是值得的吗？所以我们说看不到任何的好处啊。有好处，民进党要告诉大家，民进党要大方的说，到底是谁做的主张邀请他来啊？谁在4月邀请他？谁在现在邀请他？民进党都应该公开的说清楚。先前保密不能说，现在可以说啦。那你谈判的过程有会议记录吗？有任何的书信往来吗？这些民进党当然都应该要公开透明，因为民进党反黑箱，这不是大家都知道吗？所以实际上未来它会带来什么样的好处，不知道，请民进党告诉大家，不要再只是空口说白话。哎呀，什么大家交朋友啊，这些都是鬼扯淡。实际上大家心知肚明，裴洛西来台，第一个是为了他自己个人要选举的政治利益，以及呢转移他自己国内的一些丑闻，转移他的焦点。第二呢，这也可能是跟拜登在故意的唱双簧，那以及呢为了要跟拜习通话当中获得一些大陆的好处跟筹码。再来也是民主党跟共和党之间，他们之间内部的一些博弈，以及未来其中选举之后打台湾牌甚至是对华牌的一种战术而已。所以实际上完全只把台湾当成是作秀的舞台，跟中美两大强权博弈的道具。台湾的可悲就在于说，这次我们身为舞台或我们身为筹码，连要拒绝的空间都没有。那如果要展现自己的尊严，要展现自己的自主性的话，当然这一次就应该说不欢迎你。如果真的要邀请的话，请台湾民进党怎么样？问台湾人何年何月何日何时何地谈什么内容，由台湾先决定，再邀他来嘛？怎么会是他说要来就来呢？不能我邀请他吗？我做的决定，这是民进党做的决定。那个时候呢，才是一个所谓对的，现在是一个不对。